啊，二法不是佛法，这个答复的高明啊！啊，那二从哪呢？二从你分别执着上去。你要离开分别执着，哪来的二呢？嗯。啊，那没有二的话，那所有一切对立的都突破了。啊，今天讲相对的时候，所有相对都突破了。嗯。所以，甚深禅定见到这个四十四十的真相。啊，这四十真相要说起来的时候。 是很深啊，但是现在非常难得，我们也很欢喜。嗯、科学逐渐逐渐，他已经发现，你如油又从哪里？又从无中来的，无还归到有，这个都是《般若经》里面的交易。啊。另外讲的是这个宇宙啊，宇宙从哪里来的？虚空从哪里来的？那么现在一般科学家都讲的是，宇宙是大爆炸产生的，嗯、现在还不断的在膨胀。 那么最近科学家发现的时候，他说宇宙确确实实，啊，这个空间跟跟这个所有这些星系都不是都不是真实，啊，越来越像佛经上所说的。他说这个东西是，呃，宇宙是有一个原点，这个原点的时候呢，突然之间，啊，这个这个展开来的时候，就是宇宙就出现出现了。 那么这个原点，那也也也可以算是爆炸了，但是不能讲爆炸。那爆炸这个事情，这是很难理解。所以他们现在已经有倾向于这个一时顿现，啊一时顿现呢？这个讲的好，这个、跟佛经上讲的讲的一样，啊，就是一个是一一刹那的时间的时候，这个宇宙突然之间哎发现，啊，那么这个宇宙的原点。 原点有多大呢？啊，呃，这个科学家是科学家说的，他说一根头发，啊，这这像一根头发，头发把它切断，啊，这个平面，头发的平面，切断面的，哎，切断这它的平面，嗯、这个平面的直径，排那个宇宙的原点，可以排多少个呢？一百万亿亿亿，一百万后头三个亿。 你说那个点多小？那个点恐怕我们现在显微镜都看不到，可能比纳米科技还要小、啊。<laughs> 所以，我就听到这个讯息之后呢，我说今天科技啊，那要跟这个呃呃宇宙事实真相相比、啊，还差得很远啊！现在一个晶片能够包括很多东西在在里面，气气人家那一个小点上，那个里头包括整个宇宙。嗯嗯。 啊，这这科学、呃、发展还还还有还有这个前途还还还未可限量的啊！他说，这一个那是太小了，我我我们没有法子计算的啊！一百万后头加三个亿，但那是原点爆发出来的啊！所以他讲的这个史一时的一现，那我就问这个教授了，我说一时是哪一时的？他答不出来。 是哪一时，呃，突突发的呢？啊，他就说不出来了。其实佛经上早都说过了：到处出生，随处灭尽。这是楞严经上讲的。啊，到处出生就就在现前。啊，一时一时就是现在，但是说现在，现在已经过去了。啊，所以我这个讲法的时候，他不太容易理解，那我就用那个电影。 电影这个常识大家都有 <coughs>。我说你们看电影那个电影的片子，啊底片，放映机镜头一打开，嗯，哎，那就是一时兑线嘛。对。啊，那就不、是、就是呃这这这个这个这个呃画面不是同时出去的，嗯，绝对没有先后，所以是一时兑线。啊，那个镜头关起来了，不就是灭镜吗？那打开就是呃当初出生。嗯。 关起来不就随处灭尽吗？啊，就是在这个时候，啊，那么第二次再打开，又是一个画面，等于说是另，你这个一个里面排的那么多，你一个一个去放，啊，所以每一个这个这个、这个、这个画面这个画面呢，绝对没有完全相同的，啊，就好像这个。 日本江本胜试验的那个水结晶，绝对没有相同的图案，的确确实实不可能有相同的，啊，因为他说他原点不一样，确确实实是,是当初出生随处灭尽，啊，所以佛在这个大乘经上常,常讲啊，万法皆空啊，啊，《金刚经》上常说，这个一切有为法，如梦幻泡影，啊，如露亦如电，应作如是观。 有时候繁琐有相，皆是虚妄。但是，经常讲的一句很重要的话：“万法皆空，因果不空。”因果不空、啊。哎，对，哎，嗯、因果为什么不空呢？因果有三个现象不空。嗯。因果转变不空，因会变成果，果又会变成因。啊，第二个呢？因果相续不空。第三个是因果循环不空。啊。 那么有这这个这三种现象，它真的是存在。那么换句话是，这报恩、报怨、讨债、还债，麻烦就大了。但是这就是因果问题了啊！你像这个这个小孩到你家来投胎了，跟你都是有缘的。没有缘，不会来呀、啊。嗯。啊，没有缘，想儿女想的不得了，想一辈子一个也没有。没有缘分。啊，没有缘分，啊，不不。 他有缘分的，他不想，他偏偏来，来一大堆，啊 <laughs>，这都是事实啊。啊，这小孩来的是、啊、真的，来报恩的，前世彼此有恩，啊，有恩惠来报恩的，孝子贤孙，你叫他学坏，他学不坏。啊，如果是报怨的了，报仇的了，那可麻烦。哎，你怎么样去教他的时候，他还是会变坏。 这个英国教育非常重要啊！你看，这个民国初年印光大师一生极力提倡英国教育。嗯。啊，甚至于他把佛经都放在一边，啊，他教人学什么呢？学《了凡四训》。《了凡四训》是儒家的，他教育教人学《感应篇》，《感应篇》是道教的。啊，学这个《安史全书》，他是最佩服《安史全书》。《安史全书》里面讲的因果讲的最好，文字也好。 啊，而且都是都不是虚构的啊，都是确实事情的、嗯。那么这个这个《安史全书》前面一部分，嗯、文昌帝君阴之文也是道教的。那、啊、后面呢是周安史自己写的啊，那他是综合儒,儒家、道家、佛教东西写出来的啊，写出两样东西。第一个是“玉海回光”，就是叫戒淫。 知道这个淫欲果报非常可怕，而且是折服。嗯，折服。啊、呃，这折服。那是大幅度的折服。嗯、所以这是，这是一般人年轻人不晓得，就英国教育比什么都重要啊。嗯啊，你这个做错事情，不是说是不负责任的，后果后患无穷啊，啊，所以这起心动念、言语造作，不能够不谨慎。嗯啊，所以这是，呃，确、就、实、是。 堕落三途，那个我们不必说，冤冤相报啊，怎么得了？啊，就是他来报恩的，你把他杀掉了，嗯，就变成仇了。这是恩将仇，下一次来是仇，树助树敌了。他要是来报怨的，来报仇的，你把他杀掉了，这个仇借的越借越深，仇上加仇、啊、这这得了吗？所以很麻烦这个事情。啊，你要是讲这个讨债还债，那算是财务上的事情。 啊，如果说是,是还债的，啊，还债的这个这一般来讲呢，这个儿女对于父母啊，物质生活会照顾很周到，有孝心，啊，不会尊重，不会孝顺，啊，如果是讨债的呢，大概债讨完的时候他就走了，啊，欠的少的很小几岁他就走了，嗯，啊，欠的多的啊，那也是也是都是麻烦事情，所以这我们要懂得人与人这些关系。 那么，既然这些关系了，圣人教导我们，怎么样把这关系改善？嗯，哦，这就是学问，这就是教育是